2000年我高考落榜，用爸妈给我攒了半辈子的彩礼钱买了2万斤没人要的皮皮虾。未婚妻跟我退了婚，她说我脑子被驴踢了，考不上大学又不肯下苦力。村里人说虾爬子是害虫，拿去喂猪，猪都嫌扎嘴。我没争辩，转头用爷爷留下的秘方把皮皮虾做成夜市头牌下酒菜。3年后，全国高端海鲜行业落幕，我养殖的皮皮虾成了最让人眼红的硬通货。那些嘲笑我的人全都傻了眼。李海，你知道5万块钱在咱们村有多难挣吗？那是你爸妈攒了半辈子的血汗钱，是我们准备盖新房结婚的钱，你就买了一堆害虫！王丽指着滩涂上一筐筐的皮皮虾，气得浑身发抖。周围看热闹的村民全都停住了脚。丽丽，你听我说，正因为5万块钱难挣，所以更不能乱花。在村里盖新房没有任何价值。这些皮皮虾不一样，我研究过，这东西目前只有野生，不能养殖。接下来一定会暴涨的，你相信我。我信你。村里人都说你落榜回村后脑子被驴踢了，眼高手低，考不上大学又不肯下苦力，只有没人要的垃圾才能轮到你。我看他们说的一点都没错。丽丽，这玩意儿扎手伤人，经常破坏渔网，村里的渔民都当成害虫拿去喂猪。没人要的垃圾，你跟我说它会暴涨？是你疯了，还是我疯了？丽丽，这真的是个绝佳的风口，只要能熬过。我的话还没说完，一个清脆响亮的巴掌狠狠扇在了我的脸上，整个海滩瞬间死一般的寂静。李海，我嫁给你图什么？图你是个收垃圾的落榜生吗？王丽咬牙切齿，从口袋里掏出那张红底黑字的订婚书，当着所有人的面撕得粉碎，砸在我的脸上。我王丽就是烂在家里，也绝不跟你这种败家子过苦日子。这婚你跟你的虾爬子去结吧。说罢，王丽头也不回地拨开人群，大步离开。我摸着火辣辣的脸颊，没有挽留，也没有解释，只是平静地看着他远去的背影。负责称重的老渔夫刘伯看不下去，叹了口气，走上前来。孩子啊，罗伯，5万块点清楚了，咱们继续称重吧。李海，伯伯再多说一句，这皮皮虾没什么肉，不顶饿，不能当主食，放在家里就是一坨长满刺的壳子。我打鱼30多年，见过包鱼塘的、养海参的，就是没见过把全部家当压在这破皮皮虾上面的。现在去砖窑厂拉砖盖房才是正道，你非要买这皮皮虾，你这是在赌命。听叔一句劝，赶紧拿着钱去把王丽追回来，低头认个错吧。我听完只是将5万块钱整整齐齐的码放在电子秤旁，语气没有一丝波澜。刘伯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就签合同吧。这2万斤皮皮虾我要了，请您当面验钱。刘伯连连摇头，满脸的褶子挤在一起，本想再劝2句话，到嘴边又咽了回去。人群里几个年轻汉子憋不住了，嚯，5万块血汗钱全砸进那些没用的皮皮虾里。李家那小子脑袋是不是被驴踢了？我看是，未婚妻都当众退婚了。听大人的话，去砖窑厂下苦力多好，非要折腾这些垃圾，活该！海子哥豪气呀！我家那口破缸里还有180斤虾爬子，正愁老母猪吃不下。你买卖做大，一并收了呗，2块钱1斤算给你。就是，我往里也挂着几十斤，给你打个8折。此话一出，围观的男女老少哄笑成一团，有几个腿脚快的真转过身往家跑，生怕赶不上这白送上门的钞票。面对村民们的指指点点，我没有过多理。回到家，刚推开那扇破木门时，迎面飞来的一把扫帚直接砸在了我的脚边。败家子，丢人现眼的东西！父亲指着我的鼻子，气得浑身哆嗦，眼珠子都红了。我跟你妈攒了一辈子的棺材本，那是给你盖新房娶媳妇儿的，你倒好，就换回来一堆害虫。以后出门别说你是我儿子。老头子，你少说2句。闭嘴！都是你惯的，折腾吧，我看他能折腾出什么好日子。过不下去了，别回来找我哭。我没有反驳一句，默默转身回了海滩的窝棚。入夜的海风透着刺骨的凉意，我一个人蹲在蓄水池边，看着上万只急需换水充养的皮皮虾，手里连买水泵和暂养网箱的周转资金都没了。就在这时，黑暗中走来一个人影，母亲手里捧着个热气腾腾的饭盒，心疼的看着满身泥污的我。孩子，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爸呢？他那个犟脾气你还不知道，嘴上骂得凶，心里比谁都惦记你。刚在屋里转圈抽烟，
担心你晚上挨冻。母亲走上前，不仅没有一句责备，反而从贴身的内兜里掏出一个旧布包塞到我手里。妈，这是我跟你爸偷偷攒的2万块钱。孩子，你上过学，你懂得多。妈没文化，不懂你做的事儿，但是爸妈支持你，你想干啥就放手去干。万一真赔光了，大不了咱们一家人从头再来，有手有脚的，总饿不死。我握着那带有体温的布包，喉咙一阵发紧，眼眶瞬间红了。阿姨说的对，这钱不会赔的。一道清脆的声音突然从窝棚外传来，3轮车链条摩擦的吱呀声由远及近。发小苏青推着车停在窝棚前，他大学毕业刚回村，身上还穿着件印着海大校徽的文化衫，车斗里塞得满满当当，2台糊满机油的旧水泵，几捆 PVC 塑料管，外加5、6大带条盐度用的海盐。海哥，这虾爬子扎手又难养活，你一个人怎么忙得过来？没等我搭话，他麻利的把车脚一只踢飞脚上的白皮鞋，挽起牛仔裤筒，白皙的脚丫直接踩进满是海泥的蓄水池，池子里密密麻麻全是活蹦乱跳的皮皮虾，稍有动静尾巴弹得啪啪作响。我赶紧伸手拦他，苏青，你别下来，这东西扎人。海哥，你忘了，我大学是水产专业的。他弯腰用网兜把挤在一起缺氧的死虾熟练挑出扔掉。苏青回过头，眼睛里闪烁着无比坚定的目光。村里那帮人嚼舌根我听见了，他们笑你脑子进水，把钱往死路里砸。这坑别人嫌脏不敢下，我陪你踩。我看着苏青冻得通红却满不在乎的脸庞，感受着手心里母亲沉甸甸的积蓄，我攥紧了拳头，这一次我绝对不能输。连续几天泡在冰冷刺骨的海水里高强度分解，我终于撑不住，累瘫在窝棚的破木板床上。半夜里一阵窸窸窣窣的水声把我惊醒，我披上外套钻出窝棚，借着探照灯那点微弱光晕，看到一个佝偻的背影正蹲在蓄水池边，正是白天吼着死活再也不管我的父亲。他连水鞋和胶皮手套都没戴，就光着2手在冰冷的水里捞虾分解。皮皮虾背上的硬刺极其锋利，我走近一看，他那双粗糙的老手上已经被扎出了10几道血口子，血水混着泥水直往下滴，他却连眉头都没皱一下。我的喉咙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，眼泪差点掉下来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走近几步，父亲手一抖，刚掐住的虾啪的落回水池，泥水溅了他半边脸。他站直身子，2只带血的手直接背到身后，半晌没憋出一句话，老脸涨得通红。他硬着头皮仰起脸，盯着头顶黑漆漆的天空。屋里热得慌，我出来看月亮。海水淹伤口发炎了，还得费钱买药。我从旁边的塑料桶上扯过一副加厚胶皮手套拿给他，他拿着手套嘴里嘟囔着：就你们年轻人矫情，干点活还全副武装。想当年我带上吧。我打断他的话，他把手套套上，还不忘给自己找。我就是怕你连老婆本都赔干净了，跑回来啃老。我这是来给你当监工的。我没戳破他拿起抄网下水，水温凉的刺骨，不敢细想他在这光着手蹲了多久。父子俩分居蓄水池两端，除了冲氧机的嗡嗡声和虾尾巴拍水的响动，谁都没再搭腔。老头一边念叨败家玩意，一边手脚不稳，专挑那些缺氧的病虾往外捡，动作极快。白天的咒骂是怕我误入歧途，夜里的受冻流血是他背着所有人再拿血肉给我兜底。清晨天刚擦亮，我甩了甩发酸的膀子，从泥水里爬上岸。窝棚外传来摩托车排气管的突突声，苏青提着个银灰色手提箱跨进院子，短发被海风吹得乱糟糟。他从箱里摸出根带感应探头的金属管，直接插进蓄水池。这是水质分泌仪，我从导师实验室借的。昨晚报水多少？不到20斤。我拧干外套上的盐水，苏青盯着显示屏上的红字，拔出探头甩落水滴。盐度25.5 ，pH 值8.2，溶解氧6.8毫克每升，全在安全线以上。他合上箱子，拿鞋尖踢了踢池边的 PVC 管。皮皮虾属于底栖结交动物，这东西在自然海域抗得很，偏偏受不了养殖池里的温度骤降。水产养殖靠土办法走不远，得看数据。水面哗啦作响，几只巴掌长的皮皮虾窜起半米高，尾部几次把池壁拍得啪啪直响。父亲站到跟前，他双手死死插在旧夹克兜里，整个人站得笔直。老头探着脖子往池里看，鼻子里哼了一小声。这仪器测个水就管用？叔，你要不放心，拿网捞一只验验成色。苏青把手里的长柄抄网递过去，老头立马往后缩半步，手在兜里揣得更严实。我不看，不能当饭吃。老头转身往外走，步伐出奇的快，快到院门口，他停下脚步没转身。那池子里的活物瞅着比昨儿个扑腾的欢，锅里熬了粥，你俩要喝自己去盛。我看着父亲略显僵硬的背影，又扫视满池子撒欢的皮皮虾，卡在嗓子里的那口气总算顺了下去。成活率稳住了，这5万块钱算留住了根。
虾的存活率保住了，可是你要怎么靠它挣钱呢？我没急着答话，手往贴身内兜里掏，一张折成方块的旧纸片被捏出来，边角早就磨出了毛边。我用2根手指把纸片捻开，上面用蓝色圆珠笔歪歪扭扭写着几行字，这是爷爷留下来的秘方。在以前那个贫穷的年代，老渔民出海捞到大石斑或是肥螃蟹，船刚靠岸就得赶紧送去档口换钱，一里都舍不得留。网底剩下的往往是皮皮虾这种烂贱货，满身硬刺肉，没几口，连村里的野狗闻见都嫌扎嘴，卖不出去总不能倒回海里。为了把这玩意弄得能咽下肚，爷爷硬是瞎琢磨出一套土法，论怎么把皮皮虾做成美味，没人比他更懂。干红辣椒1小把，花椒半两，大蒜拍碎1头半。这1小把算几克？你们水产养殖不用数据，连做饭也靠意念。这叫独门手艺，你那水质仪测不出来。我把纸片折回原样，重新塞回口袋里，指着蓄水池里瞎扑腾的皮皮虾。小时候过年家里没钱买肉，爷爷就端一大盆皮皮虾上桌道客。城里回来的亲戚一个比一个挑剔，但他们吃了我爷爷做的皮皮虾，硬是直竖大拇指，个顶个灌下去3瓶大绿棒。下酒菜，你打算去大排档推销？不是普通下酒菜，它是最好的下酒菜。我盯着水面泛起的水花，心里早盘算好账本，鞘硬难剥，吃客就得动手，两手沾满油脂，辣得直吸冷气，只能一口虾一口酒。只要把馋虫勾出来，这满池子废料就是真金白银。就在我准备大干一场的时候，村里的大人物来了，一阵刺耳的汽车喇叭声打破了贪图的宁静。同村的赵强开着一辆崭新的桑塔纳停在了我的泥坑边上，车门一开，赵强穿着一身笔挺的西装，胳膊底下夹着个公文包，满面红光的走了过来。远洋大船造船合同批下来了，批文全齐。赵强把几张盖着红章的纸举得老高，恨不得对到我脸上。海子，你可真行啊！5万块钱全买了这些没用的臭虾爬子。你看看哥们儿这个大铁船，全靠民间集资，首付30%，剩下全是银行贷款。这玩意儿拿到手里就是赚。强哥威武！去年鲍鱼140，今年160，明年就得180。出海一趟净赚几十万，这大船以后就是印钞机。那你每个月的利息得还多少啊？怕什么利息？这年头，撑死胆儿大的，饿死胆儿小的。哎，李海，过来，给你看个好东西。看着没？红头文件，我把家里老底儿全掏空了才拿下的。兄弟，我今天早上看水产市场新闻，皮皮虾2毛钱1斤都没人要，10几年都不涨价的垃圾，你指望它？你好歹也是念过书的，怎么跟村头那些捡垃圾的老太太一个德行？几年高端海鲜价格涨了10倍，买船出海就能赚大钱。你这2万斤带刺的臭壳子放在水坑里，还得倒贴电费开水泵，你说你是不是脑瘫？强哥，别埋汰人家，大学生讲究的是情怀，哪像咱们这种粗人，只配数钞票。赵强，你说话放干净点！苏青听不下去了，手里拿着网兜就想冲过来，父亲更是气得浑身发抖，攥着铁锹瞪红了眼。我一把拉住父亲，将苏青挡在身后。狂吧，尽情的狂，最多再过2个月，沿海大面积的赤潮就会爆发，毒素随着水坠流一过，远海养殖和捕捞全部都得停摆。再碰上高端餐饮市场资金链断裂，180块1斤的鲍鱼只能烂在船舱里发臭。靠民间重资和高额贷款砸出来的大铁船，哪是什么印钞机，根本是一口吸血的铁棺材。海风吹散了赵强吐出的烟味，我没搭腔，只是低头看着池子里不停弹跳的皮皮虾。风口从来都不在别人嘴里，而是在我脚下的这片滩土上。厨房里柴火灶烧得极旺，热油下锅，一勺粗盐进去，呲啦作响。我抓起拍碎的大蒜和切断的红干椒丢进铁锅，快速翻炒，辛辣味直冲屋颈。2盆洗净的皮皮虾倒进去，水分遇热爆裂，噼啪作响。顺锅边烹入黄酒，火苗窜高2尺。苏青站在门口捂着嘴咳嗽，眼眶呛得通红。
海哥，这东西能卖钱吗？出锅！我把半锅红亮诱人的皮皮虾盛进大搪瓷盆，表面撒上一把青葱花，红绿相间，麻辣鲜香霸占了整个院落。母亲端着洗衣盆从院外走近，耸着鼻子进屋，放下盆就捏起一只，雾布的烫剥开壳塞进嘴里，虾肉混着浓厚的辣汁吸进入口腔，她辣得直抽泣，连连点头。好味儿，够劲儿！苏青站在一旁咽唾沫，跟着捏起一只，硬壳扎破了指尖，她痛呼出声，随后不服气的把虾塞进嘴里，辣意上头，她倒抽冷气，连着打了2个喷嚏，手底下没停，2口吃完又抓起一只。母亲端着碗走到院里，尝尝李海弄的，香得很。瞎折腾！皮皮虾往常都是剁碎了掺米糠喂猪的玩意儿，人能吃这个？我没跟他争执，这东西得靠事实说话。天刚擦黑，我骑着倒骑驴，把煤气罐、大铁锅连同2大桶鲜活皮皮虾一并搬上车厢，带着苏青一路登到镇夜市。夜市人来人往，我找了个空地支开摊子，接好煤气罐，点火热锅。后生，卖啥好东西捂这么严实？我掀开桶盖，鲜活的皮皮虾暴露在空气里，虾尾弹得水花四溅。刘阿妈定睛细看，嫌弃的直撇嘴：后生这虾爬子也能吃？刺多肉别，平时都用来喂猪。你拿来夜市糊弄人！几个路过的食客低头看了看桶里的带壳虾，摇摇头走开。在大家固有认知里，这玩意儿就是渔网底下的下脚料，白给都没人要。我不搭腔，往烧红的铁锅里倒下半斤大豆油，油温烧至冒出青烟，一把干花椒和整头拍碎的大蒜下锅爆香，腥麻味散开。紧接着一盆鲜活的皮皮虾倾倒进去，水汽和滚油激烈碰撞，噼啪作响。我抡起大铁铲大力翻炒，红干椒的辣味混着虾壳的焦香，被夜风一吹，直接钻进半条街食客的鼻腔。最霸道的活招牌就是这股直冲脑门的香辣味。几个路过的食客顺着味儿寻过来，2个刚下班的装卸工停在摊前直咽唾沫。老板，这啥玩意儿这么香？秘制麻辣皮皮虾，纯野生，20块钱一斤。我递过去2只，大汉半信半疑塞，剥开壳把虾肉扔进嘴，嚼了2下，眼珠子都亮了。够味儿！给兄弟弄2斤，再搬半打啤酒来。买卖破开缺口，火爆程度压不住。食客眼里喂猪的下料，在烈火重油的催化下，成了最勾人的下酒菜。小小的3轮车很快被挤得水泄不通。老板，再来2斤，真过瘾！再搞5斤，连锅里的汤汁一起打包。另一个装卸工把几张纸币拍在木板上，一口虾一口酒，食客辣得直抽泣，剥壳的双手却半点停不下来。我单手颠锅，大铁铲上下翻飞，热油翻腾。苏青手忙脚乱扯开塑料袋，3轮车前挤了10来号人，零钱纸钞哗啦啦往纸盒里扔。有人等不及，提着袋子站马路牙子上开吃，辣出满头大汗，连粘在手指上的汤汁都要嘬干净。前面吃的越狼狈，后头排队的越着急。往后靠着，别挤着煤气罐。老板，你这火开大点儿，急死个人了！旁边摊位的刘阿妈举着漏勺，眼瞅着自家摊前的老主顾全跑来这边排队，她把话憋回肚子里，踮起脚尖往这边靠，伸长脖子死盯着我锅里的料头。最后3斤！哎呦，刘素清全包了！2大桶活货1个小时见底，连锅底刮下来的那点红油蒜末都被胖子连锅端走，拿回家拌手擀面。各位，今天卖完了。老板，我排了1个小时。你现在跟我说没了？旁边的刘阿妈一看这阵势，趁机把自家摊子上炒花甲的铁盆敲得梆梆响。后生没货啦，上我这儿来！老字号炒花甲，肉肥汁多，不用排队。阿嬷，你那花甲是不错，但没他这皮皮虾带劲儿啊！刘阿妈脸拉得老长，手里的漏勺往锅里重重一甩。苏青蹲在3轮车旁边，把装着零钱的硬纸盒抱在怀里，他死死抿着嘴，生怕笑出声来。摆摊1个钟头就收工，这在夜市里绝无仅有。我拔下煤气罐的软管，把沾满红油的大铁锅端进车厢。黄毛不甘心凑到车跟前：“老板，明天还来不来？”“来，明儿晚上还是这个点，还是这个位置，保证货足。”“这可是你说的，明天我提前半小时来蹲你，算我一个。明儿我带厂里的兄弟过来一块儿吃。”围观的人散去，路灯昏黄。苏青坐在倒骑驴的后车厢上，2条小腿悬空晃悠，借着光线专心数钱。1个月后，我靠这门独家手艺在城里夜市彻底扎住脚跟。这天卖完最后1斤皮皮虾，我蹬着3轮车载苏青回村。链条在土路上干涩的坐下，苏青盘腿坐在后车厢，怀里死死搂着那个装零钞的硬纸盒。他捏着半截圆珠笔，在一张破收据背面反复划拉。海哥，52300块。扣掉煤气调料还有活虾的本钱，这钱是净赚。
数明白了？错不了，20块1斤的价，这几天一晚上走空3大桶，摊儿算下来，一盘的纯利有15。海哥，咱们赚了5万，都能盖一间独院了。出海打1年鱼也挣不了这么多。路过村头老槐树，几个端大瓷碗吃早饭的村民正聚在那儿扯闲篇。哟，大学生练摊收工啦！昨晚夜市又卖几个子儿啊？火了，大火！海哥这手艺1个月挣了5万。这话一甩过去，老槐树底下端碗的、啃馒头的全停了动作。张大爷把旱烟管从嘴里拔出来，吐出一口黄烟。丫头，皮皮虾那不值钱的玩意儿能挣5万，城里夜市行情早变了。按这个排队阵势，下个月调价到30一斤，照样有人抢。30一斤，城里人脑袋让门挤了，去吃这个。不过孩子，你念那么多年书，成天搁街边颠勺，这不就是个伙夫吗？这么多年学费全拿去打水漂了啊！是这个理儿。你瞅人家赵强，人家买的可是远洋大帆船。昨晚上他老汉搁这发烟，说是下个月直奔深海，一网都捞上来就能保底100万。就是100万兑5万，人家买柴油的钱都比你多。苏青憋红了脸，一把抓起纸盒要往下跳，我伸手薅住他的领子拉回来，单脚撑地车停在槐树前。张大爷，赵强那大铁船办全险没？办啥全险？人家买的现成大吨位，扛风扛浪。我没搭腔，踩下踏板重新上路，身后那群人接着阴阳怪气，100万深海捞金，这名头只能糊弄得住这帮闲人。我没有理会他们的冷嘲热讽，因为只有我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半个月后，摊位的动静彻底捂不住了，客流量翻倍往上顶，35一斤，41斤，价格隔天一变，排队的人反倒越挤越多，生怕抢不上这口鲜。本地电视台晚间报道的记者甚至闻着味儿找过来，扛着摄像机直接对进大铁锅，硬生生给这路边摊播了一段3分钟的街头特写。月底清账，整整2万斤皮皮虾卖得干干净净。苏青坐在倒骑驴后斗，10个指头全是点钞留下的黑印，他死死抠着收据本边缘，把纸页揉得稀烂。20万，海哥，咱们真发财了！20万，普通人在海上熬1年，存折里也就2万来块。你卖了2个月，把他们半辈子都赚回来了。没过2天，我妈火急火燎跑来滩涂找我。孩子，听妈一句劝，立马收手。你拿10万出来，妈再贴点老本儿。咱们进城买个门面房，安稳做点小买卖。妈，好端端的盘啥铺子啊？傻孩子，我是怕你学村里那些人去趟浑水。赵强他们魔怔了，敢借3分力去买2手大船，口口声声说深海网金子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那是个填不满的大窟窿。你攥稳手里的钱，别去跟风。妈把心放肚子里，赵强他们非要去填海，咱拦不住。可咱家的钱，1分都不往那水坑里砸。这就对了，10万块买个铺子当包租公，1年收点租金，好歹旱涝保收。这剩下的10万块也不买门面。妈，您快回吧，灶上炖的鱼该糊了。好说歹说，把母亲推搡走。我转身走向3轮车。海哥，阿姨说的在理，钱放着也是放着，买门面房稳赚不赔，为啥不买？10万买个铺子，1年租金5000块，我拿10万去供个铁公鸡。那你要干啥？包地。苏青拿圆珠笔的手一顿，抬起头看着我。我蹲下身捡了块石头，在泥地上画圈。我要用夜市赚来的钱去建大型活艇暂养场。村东头那80亩废弃盐碱池荒了5、6年，10万块包下来足够了。海哥，咱们好不容易在城里扎下根，转头又要回来挖泥，现在人人都热火朝天往大海上扑，养殖早成了没人待见的绝户行当。城里人缺的好东西就在咱这滩土里。活体皮皮虾的人工暂养技术，现在还没多少人知道。大家越来越爱吃夜市大排档，以后这一定会是个风口。阿姨要是听见你往盐碱池里砸10万块，估计能气疯了。放心吧，不管做什么，我妈都会支持我的。行，既然你都想好了，那就建厂，账本我管。那80亩盐田的水质、盐度、成活率我来盯，你往哪儿走，我就往哪儿跟。只要有他在，不管做什么都很安心。
海哥，你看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我看今天顺风顺水，是个好日子。村委办公室里，老旧吊扇吱呀吱呀转着，驱不散满屋劣质烟草味。村干部把那份承包合同往办公桌上一拍，震得搪瓷缸里的高墨茶水溅出几滴。他眼睛瞪得浑圆，夹着半截香烟的手指点着纸上的数字，声音拔高了8度。李海，我再问一遍，你真要拿着10万块去包村东头那80亩盐碱地？按现在村里的地价，算上买水泵建厂房的开销，这10万块扔进去，连个水管都看不见。你那夜市摊位不干了？不干了，全投进盐田里。我当了15年村干部，头回见你这样的主。行，我不劝了。那片地放在那儿，本来就是村里的心病。他拿起公章凑在嘴边，哈了一口热气，对准合同落款处按了下去。红色的印记落在纸面上，那80亩废弃盐碱池正是一处。丑话说在前头，以后要是赔得揭不开锅，别来大院找我。年底保准给您送2根大猪腿。拉倒吧你，留着钱买件好棉袄过冬吧。走出村委大院外面的阳光亮得刺眼，兜里那10万块换成了一纸轻飘飘的合同。但想到以后要办的事，脚步比往日轻快得多。推土机履带碾过碎石，发出刺耳的摩擦音，带起的尘土把村东头这片荒了5、6年的盐碱池搅得乌烟瘴气。苏青拿着记账本，戴着一顶黄色安全帽，点收刚运来的水泵和一捆捆黑色加厚塑料膜。老李家这小子读书读傻了吧？好好的夜市摊不干，花钱买个烂泥坑。10万块都能在镇上换套房了。土坡后头，父亲和母亲连滚带爬冲了下来。父亲拿着铁锹冲了过来，怒吼声响彻了半个村子。推土机师傅吓得一脚把刹车踩到了。铁锹梆的一声砸进履带前的烂，泥水溅上老头的黑布鞋。就在这时，母亲踉踉跄跄的跟在后头跑过来。爸妈，你们咋来了？村里人打电话说你把夜市摊卖了，把钱全砸在这80亩咸水沟了。你给我交个底，包地买这堆破铁花出去多少？卖夜市的钱10万，全花了。包地、挖掘机、洋气爆、工钱1分没剩。现在好不容易赚了10万，我跟你爸想着总算熬出头了，能在城里给你付个首付了。你倒好，一下子全砸烂泥里了。你要是赔了可咋办啊？妈，夜市赚钱只是第一步，你们给我1年时间，1年后要是赔了，我去城里下苦力打工还债，绝不连累家里。那10万块真的1分没剩？没剩。租金交了3年，抽水泵买了5台，粗盐订了5吨，工人工资预付了1个月。我跟你妈攒了一辈子，也就攒了5万，你一天就把10万全打出去了，扔在这烂泥里头。村里有点本事的都往远洋大船上钻，你倒好，退回来玩泥巴。李海呀，李海，你真是穿上龙袍也不像个太子。爸，咱家祖祖辈辈打鱼没出头，是因为靠天吃饭。我搞的是全流程冷链活体暂养，我把夜市摊干火了，现在城里的大排档抢着要虾爬子，活鸭价格是死虾的好几倍。什么活体不活体的，不都是泥里钻出来的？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东西一出水就死，城里人再喜欢你也运不过去。叔叔，我们建水泥暂养池配增氧机和全自动制冷碰，模拟深海温差，这就叫活体暂养技术，保证鲜活送到城里。别人都借高利贷买大船，你非要收虾爬子，夜市刚火起来，你又要建厂做暂养，你认准了？认准了。行。老头子，你干啥去？铲泥，钱都扔了，我能看着他自己一个人在这作死？儿子把家底都砸进去了，咱当爹妈的总不能站旁边看着你死，能干多少干多少。老太太用袖口抹干净眼泪，弯腰开始剪碎石块。海哥，叔叔阿姨真下地干活了。钱就是庄稼人的命，命搭进去了，能不拼吗？出息了啊，李海，自己挖泥巴，把爹妈也拉进来当苦力。我知道，一切只能用结果说话。厂子建成的第2个月，第一道难关就来了。虽然苏青和我把存活率控制住，但大排档那边的收购商却迟迟没人接。我打了几家海鲜大酒楼，都说不收。为啥不收？咱这皮皮虾多肥多活啊！他们有固定的死虾供应商，
鲜活体运输麻烦，价格又高，不敢收。喂，请问是李海的赞扬厂吗？我是省城海顺连锁海鲜城的采购，我姓王。你好，你好。上回你们放在我们酒楼后厨的活体皮皮虾样品，我拿回去让大厨试了，椒盐一炸，肉质紧实，鲜甜弹牙。我很久没进到这么肥的野生鲜活皮皮虾了，我想去你们厂里看看，方便吗？方便，随时欢迎。明天上午我带冷藏重卡过来，要是池子里的货跟样品一样好，我跟你签长期独家合同。哭啥？风沙太大迷眼了。他用纸堵住鼻子，声音发闷。签合同，机会终于来了。第二天，一辆大拖挂冷链车压在村东头的泥土路上。李先生，直接看货吧，随机捞几网。长柄网杆探进恒温水泥池，满网皮皮虾互相交叠，截肢在冷风里胡乱扒拉，泛着清透色的亮光。深海温差模拟全做上了。水循环管滑地埋地半米，出水装车只走一条传算带，全程不超5分钟。好，80亩活体赞扬厂绝了！合同我带来了，先签1年，共全省18家分店，价格按最高级别走，比市场价高3倍。但有一个条件，死亡率超过5%，直接扣库为看，行就签。签，第一车活虾明天准时送到。别哭了，明天还要装车呢。我不是哭，我是高兴，没想到真的卖出去了。第二天同一时间，第一批货满载装箱，箱门落锁后，2万块现金被拍在记账本上。海哥，那车虾卖了2万块了。苏青看着手里的大红钞票，声音发颤。站在远处的村民酸溜溜地说：“折腾这一大气，拉走一砖才给2万，投在里头的钱够买多少大船了？瞎胡闹！等下个月赵强的远洋船靠岸，随便卸点冻货都赚翻天。李海也就是撞个运。”闲话挡不住冷链车的轮胎印，那辆印有海顺标识的厢式货车成了村口最准时的常客。4天来一次，一次抽空2个池子的存量。到了月尾，周边县城那些嗅觉灵敏的散装海鲜贩子也找，3轮车排在铁门外等换汽水。月底算账时，苏青按错了3次计算器，营收114万，去皮材料、人工、水电扣除，净余83万。1个月100多万，净利润80多万，我这辈子还没见过这么多钱呢！省城新盘下的10家分店也要货，海顺那边来信，按这个吃法，咱这80里产快跟不上了。跟得上。新池子下个月出产，我要把周边没人要的肺炎田全部拿下。门板被人大力推开，王丽的母亲王大妈满脸堆笑的走了进来，那双3角眼滴溜溜乱转，4下打量着腥气的水泥池。她的身后跟着一脸不情愿的王丽以及整天游手好闲的弟弟王浩。哎呦，听说你这赞扬厂干得好啊，1个月赚了100多万。有事吗？孩子，阿姨今天是来跟你谈合作的。你弟弟王浩在镇上相中了个海鲜超市的铺面，地段好，人流量大，就是差点本钱。你看能不能先借我们个30-50万的应急，等他赚了钱就还你。海哥，你放心，我肯定好好干。赚了钱咱们4-6分，30-50万说的这么轻松。阿姨，上次王浩说合伙买小渔船，借了5万块，到现在1分没还过。他连个正经工作都没干过，开什么超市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们家丽丽才是海子正经订过亲的媳妇儿，你不过就是个跑腿的野丫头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李海，只要你把这30万出了，再把这女的赶走，以前的事儿我就不计较，咱们的婚约还能继续。我简直要被气笑了，30万我可以借，海哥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让王浩来我厂里干1年半的挑虾工人，掏虾泥、刷水池，从最基础的活干起，干满1年半，30万我双手奉上，干不满1分没有。1年半，让我去烂泥坑里干活，我去你的！李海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我妈亲自上门跟你借钱，那是看得起你。你让我去掏1年半的臭泥巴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给你家当包身工吗？李海，你不就是卖了几天皮皮虾赚了点臭钱吗？装什么大尾巴狼？当初你穷的时候是你高攀我们家，你现在跟我摆谱。今天这钱你借也得借，不借也得借。滚！
好啊，我让你摆谱，不见是吧？行，你们也别想好过，我让你们养，让你们卖。说罢，他发了疯似的冲向旁边的分拣区，抬起脚就把几筐刚洗好、正准备装车的极品活体皮皮虾踹翻在地，虾爬子瞬间散落一地。王浩见状也上去猛踹进羊水桶，苏青急红了眼，冲上去死死护住虾筐。这些活虾都是工人们一只一只挑出来的，你们知不知道这地上是多少血汗钱？闭嘴！你个小狐狸精，关你屁事儿！王丽，你听清楚了。当初是你当着全村人的面撕了婚书，从那天起我跟你们家就彻底没关系了。现在我李海的事业唯一的女主人只有苏青。我穷的时候你们踩我，现在我赚钱了，张嘴就要几十万，你们凭什么？李海，你为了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一点旧情都不念了！都给我滚！敢在我儿子的地盘撒野，糟蹋我们养出来的虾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滚！喂，派出所吗？这里有人毁坏厂房设施，寻衅滋事，地址是村东头海产厂。你狠！你居然敢报警！快走快走！早点对我儿子好，他能不拉掰你们？活该！厂房里彻底静下来，只剩制氧泵咕噜冒泡的声响。苏青的手还被我攥着，不远处传来刻意的咳嗽声。父亲仰着脖子盯天花板，嘴里小声念叨：“这屋顶漏风了，明天得弄点油炭补补。”你先撒开，书还在看呢。看就看，怕什么？我看着他头顶的发旋，金场地定好了，下礼拜就把东边那片废盐田包下来，你去跑手续。我去，那可是买地包场几十万的买卖。签字盖公章，老板娘不去谁去？老板娘，别愣着了，脱水久了卖不上价。老板娘不用干活了。苏青吓了一跳，拿手背胡乱抹了把眼角，连半句反驳都没憋出来，端起那半筐虾小跑着奔向水池，脚下差点半个踉跄，头也没敢回就钻进分拣棚。周围看热闹的工人发出一阵善意的哄笑，各自散开去干活了。我拍了拍手上的泥灰，看了一眼厂房外坑洼的泥土路，接下来的盘子才算是动真机的。经过几个月的日夜奋战，如今的赞养厂已经一派繁忙。村东头的80亩废盐田被彻底改造，几百个大型水泥赞养池里满是鲜活肥美的皮皮虾，氧气泵轰隆隆的运转着。厂区外冷链货车排着长长的车队等待装货。海哥，这个月财务数据全出来了，这个月的净利润突破200万了。现在的市场太疯狂了，大排档、夜市醒喷，野生皮皮虾资源锐减，市场价今天又涨了，活虾已经破60块一斤了。咱们当初顶着白眼建起来的赞养池，现在简直就是印钞机。我看着门头上新挂起的海清活鲜集团大牌子。苏青，我想去一趟省城。去省城干啥？考察市场。咱们的皮皮虾品质好，存活率全省第一。你看看外头这些车，他们吃尽我们的货运，往活鲜批发市场，转手卖给高端酒楼。这帮人赚的流通差价远超我们养虾的利润，就是因为他们手里有冷链运输权。你要动运输这块蛋糕？仅仅给别人当供货商太被动了，我要自己建冷库、建分拣包装线，甚至搞我们自己的冷链运输车队。我们要打出自己的活鲜品牌，直接卖到北上广的高端市场去。你又想折腾大动作啊？不是折腾，是时代的机会。咱们有核心技术，如果把终端渠道和冷链抓在自己手里，以后不管市场怎么变，咱们都有定价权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，当年你收别人不要的垃圾，我信你；你把10万块砸进废地里，我信你。这次我还信你。你放心去外面开疆吐土，厂里有我盯着，有爸妈帮着管工人，绝不拖你后腿。随后的几个月，厂区外竖起了几十米高的大牌，高标准恒温冷鲜库拔地而起，流水线从南方整套引进调试运行，海清冷链4个大字绿油油一片，格外气派。海鲜城的王总今天亲自来提货，看着这阵势忍不住竖起大拇指。李老弟这步棋下的野啊！你这要是真把直达北上广的冷链建好了，我名下所有奔店的物流以后全包给你。跟你合作，
我放100个心。送走王总父亲，穿着一身利落的工装，用脖子上的白毛巾擦着手上的水，走到大牌子底下，抬头定定地看了很久。孩子啊，你爷爷当年在风浪里讨生活留下的那点秘方，算是让你彻底发扬光大了。咱李家祖祖辈辈打鱼，拿命在海里换钱，连个泡都冒不出来。到了你这辈儿，总算是在这泥滩上闯出个名头了。几天后，首批海清冷藏重卡装载满车的极品皮皮虾气，排气管冒出青烟，3辆车列队驶出厂区，拐上国道，直奔省城高速入口。就在这批货驶入主干道的当天，沿海活鲜市场的大盘悄无声息地变天了。这天上午，我正坐在宽敞明亮的董事长办公室里看报。海哥，你今天没去村口，没看见赵强的惨样？赵强咋了？他那辆桑塔纳被放高利贷的人喷了一车的红漆，车门上喷着欠债还钱，老远就能看见。听说他借了高利贷去买远洋船，结果碰上红海潮，加上高端餐饮受挫，鲍鱼海参砸手里根本卖不出去，大半年油钱都没跑回来，这下实在撑不住了。不止他，我今天看电视新闻说，全国高端海鲜价格都在暴跌，远洋捕捞的泡沫破了，好多大老板都破产了。苏青听完，转头看向我，眼神里满是后怕和庆幸。海哥，今天城里大排档的皮皮虾批发价又涨了，咱们冷库里的货加上这几10个暂养池，估值200多万。当年赵强吹嘘的那种远洋大铁船，咱们现在全款都能买3艘。苏青走到我身边，轻声说：“幸亏当初听了你的，当年咱们要是跟赵强一样去搞远洋大船，现在也跟他一样，被逼得上天无路入地无门了。”我放下手里的茶杯，平静地看着窗外的大红牌子。当初他们以为我是闭着眼瞎赌，其实我是算过了大环境的数据。虾爬子10几年不涨价，是因为运输和暂养技术没打通；高端海鲜涨了10几年，是因为所有人都在无脑跟风。大家都在抢的时候，这锅底下的薪火早就被抽空了。一旦有个风吹草动，全都得死。全让你算准了。咱们的冷库现在已经扩建完毕，冷藏重卡直接开到省城，以后不管他们怎么闹，咱们稳坐钓鱼台。可不是嘛，你们看现在的行情，当初李海收的那些皮皮虾才几毛钱一斤，现在价格已经翻了几10倍。要是赵强当初别那么狂，跟着李海一起搞暂养池，他现在早就身价1000万了。李海当初收虾的时候，赵强笑得最大声，还笑话李海是捡破烂的状元郎。李总，出大事了！那个赵强前2天被要债的打断了腿，跑到镇上大桥上要跳河，一条腿都跨出去了。要不是民警来得快，人就没了。听他老婆说，讨债的天天堵门，远洋船被法院查封拍卖还不够填窟窿。他现在是真活不起了。时代的风暴卷下来的时候，从不会跟赌家讲情面。我知道好戏才刚刚开始。海哥，你救救我！我求求你救救我！我真没路了！高利贷天天堵门要砍我的手脚，大船全被查封了，连本带息欠了快300万。我实在没办法了，海哥呀，我们当初要是听你的就好了，早知道高端海鲜崩成这样，打死也不去包大船了。是啊，现在行情一跌再跌，远洋捕捞全亏进去了。海哥，你当初收虾爬子，我们笑话你，我们不是人。可我现在真没路了，你帮帮我们吧。我知道这几年我看不上你，我对你不好，可咱俩是从小一起光屁股长大的。小时候我掉海里，还是你把我拉上来的，我真不是个东西。求你借我50万保命吧，就帮我这一回。赵强，我掏空家底收皮皮虾的时候，你开着桑塔纳，拿着远洋大船的承包协数嘲笑我，那时候你怎么不想着咱们是光屁股长大的？我当年就说过，有一天会原封不动还给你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决定负责。你贪心加杠杆借高利贷，
亏了就得你自己扛。我停顿了一下，转过头，从身后的苏青手里接过一份红头文件。但今天我不跟你算旧账，这50万我绝对不会借给你去填高利贷的无底洞。海清活鲜集团的全国冷链物流拓展计划刚刚启动，我正缺一个精通沿海水路、有船队管理经验的运输主管。这份用工合同你签了，分词法务会去跟高利贷谈停式分期，以后你用你的业绩带着你的兄弟们给我跑运输还债。海哥，你居然还肯用我！少废话，钱我不白给，干不干？不干滚蛋！干！我干！海哥，你的大恩大德我照强记一辈子。从今往后，这条命就是你的，我死心塌地给你卖命。看着曾经不可一世的死地彻底折服，我心里很清楚，低级的报复只是踩碎它，而真正的赢家是将一切有用之人化为己用。在时代的浪潮前，我们要去征服的是更广阔的星辰大海。从那天起，整个海清集团进入了最疯狂的扩张期。当年从村里走出来的那些老伙计，包括赵强，全都被我派往了全国各地的冷链枢纽。几个月后的一天，苏青拿着厚厚的报告单冲进我的办公室。海哥，技术部的终极测试数据全部通过了。人工育苗技术彻底攻克，咱们不仅打破了皮皮虾只能野生捕捞的技术门槛，还拿下了全国第1钓水产暂养发明专利区。财务审计那边也出结果了，海清集团旗下活鲜养殖、冷链物流2大板块，去年总营收15亿，净利润4个亿。按当前券商给出的估值模型，一旦挂牌上市，市值预计突破120亿。不急，万丈高楼平地起，上市只是个开始。通知下去，把每一个冷链分拣环节和育苗池的基建都给我走扎实，绝不能有半点浮躁，明白？苏青用力地点点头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平复着激动的情绪。券商和法务团队那边我已经全盘对接，关于新股发行价和具体的上市筹备路线，下周就能给出最终方案。3个月后，上交所的大厅里，我穿着笔挺的西装，左手紧紧牵着苏青，站在了巨大的铜钟前，身后是已经蜕变成物流猛将的赵强以及集团的一众核心高管。随着一声浑厚悠长的钟声响起，红色的彩带从天花板飘落，金色的纸屑纷纷扬扬，海清活鲜集团正式敲钟上市。李总，从千禧年开始收无人要的虾爬子，到如今的100亿海产大王，你有什么想说的？台下的媒体记者举着话筒大声提问，我握紧苏青的手，看着台下，在最核心的前排座位上，我看到了一向倔强好面子的父亲，今天穿上了一身考究的新西装，他用满是老茧的手正偷偷抹着眼泪，母亲坐在旁边紧紧抓着父亲的胳膊，满脸骄傲地看着台上。5万块钱的皮皮虾是我的起点，但不是终点。真正的黄金就在我们脚下最不起眼的滩涂里，在身边陪你同甘共苦的人身上，在每一个愿意无条件相信你的人心里。与此同时，远在几百公里外的村子里，一台台老旧的电视机前挤满了曾经的同村人。天爷呀，120亿，那是多少钱？哎呀，我10个手指甲脚趾头都数不过来呀！当年李海拿结婚钱去收虾爬子的时候，咱们都笑话他；他把10万块砸进肺炎田建厂的时候，咱们又笑话他。现在人家身家120亿了，咱们呢？跑大船的亏死了，天天被银行催债，咱们从头到尾都在笑话人家，人家呢，从头到尾都没正眼瞧过咱们。盛典结束后，我走下台，紧紧拥抱了父母。老头子，你今天哭啥？丢不丢人？孩子们都在呢。我没哭，我那是眼里进沙子了。孩子，好样的！当年你收虾爬子的时候，我跟你妈一夜没睡，想着你要是赔了，咱们一家3口去打鱼。哪能想到这才几年，咱们居然做到这么大了。爸妈，我说过，
一切都会越来越好的。我转过头，看着苏青笑弯了的眼睛。那场震动全村的豪赌，终于在这金色的纸屑和雷鸣般的掌声中画下了一个圆满句号。敲钟仪式结束后的第3天，省城的天空格外晴朗。我没有流连于各大资本的庆功宴，而是带着苏青和父母回到了我们起家的小渔村。如今的废盐田早就变了模样，在庞大的暂养区后方是一座刚刚落成的玻璃恒温大楼——海清活鲜国家级人工育苗实验室。海哥，你看。池水清澈见底，密密麻麻的皮皮虾幼苗正在水里欢快地游动着。3年时间数万次的实验，咱们终于彻底攻克了人工育苗和越冬存活的技术并解。这意味着从今天起，我们再也不用靠天吃饭了。整个沿海乃至全国，海清集团是唯一一家能做到全产业链人工闭环的企业。咱们这100亿市值，算是彻彻底底砸下了100年地基。海哥，你还记得2年前在摊台上的那个巴掌吗？当时王丽打了你一巴掌。记得。撕了婚书跟你退婚，村里所有人都在笑你是个只会捡垃圾的败家子。要不是他跟你退了婚，我哪有机会借着送水棒的名义跑到泥坑里去陪你踩泥巴呀？现在想想，真是后怕。要是当时我真拿那5万块钱去村里盖了房子，或者跟着赵强去借高利贷造大船，现在咱们俩是不是也倾家荡产了？没有要是，那时候你没选错，我也没选错。从你把那5万块钱砸进虾耙子里的时候，那就是咱们家的起点，什么时候都不会变。正说着，父亲穿着那身一直没舍得脱下的新西装，背着手走过来。他隔着厚厚的玻璃看着那些游动的幼苗，布满老茧的手微微发颤。母亲在一旁笑着嗔怪：“你个老头子，这几天笑得嘴都合不拢了。”你懂啥？这叫高科技，咱们儿子搞出来的。父亲转过头看着我和苏青，眼底满是自豪和感慨：“孩子。”你爷爷当年要是在风浪里能看到今天这块大牌子，得高兴疯了。咱老李家祖祖辈辈打鱼，到了你这辈儿，不仅没忘本，还在这泥滩上生生造出个金山来。我走上前，一手揽着父亲的肩膀，一手牵着苏青。落日的余晖洒在恒温大楼的玻璃上，将我们的影子拉得很长。我回想起2年前，那个满身泥污，攥着5万块钱，孤注一掷的下午，我一个从泥腿子一步步爬上来的落骨生，没有向世俗的偏见低头，也没有在短视的嘲笑中退缩。在这个千禧年的时代浪潮里，我终于证明了，真正的风口从不靠盲目跟风，而是属于每一个愿意扎根泥土、坚守长期价值的人。